六日，韩国新男团 C9BOYS 的官方 SNS 频道公开了第二位成员金生勋的个人档案及照片，并告知了粉丝签约的消息。据悉，金生勋过去在 Cube 和 YG 度过了约9年的练习生生活，是个很强的实力派。YG 宝石盒出身的他，将和裴真英一起在下半年以 C9BOYS 出道。消息公布后，网友纷纷留言表示非常期待，很看好金生勋的实力，希望未来能走花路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